参加成全聚会弟兄姊妹应该是81位，81位，我觉得这个数字相当稳定。那我们也盼望这个成全聚会能够给弟兄姊妹一些的帮助跟鼓励。其实我们像这好像这个我们有很多的行程，好像很多的展览，但弟兄姊妹，成全聚会是维系我们周周追求主一个非常重要的聚会。借着这样的聚会提醒我们，我每一周都需要来享受主，每一周都需要能够在我们的生命上能够一点一点的长进，不要放弃我们的聚集。那第二件事情呢，就是我问一下，你现在有在读马可福音生命读经的请举手。你曾经读过又停下来也没关系，手上还有书的请举手。好，这样子请放下。对不对？我们下周就盼望能够颁奖给弟兄姊妹。你只要读完一个学程，就是1到24天的，弟兄姊妹你就记得提醒你的服侍者，或是放在以斯拉计划上面。下一周呢，我们就颁发那个生命读经1984的奖状，好不好？好。所以这周期末考了，大家听一下嘛，24天，一个晚上不睡觉就听完了嘛。我觉得有时候出个代价，我希望那个奖就是能够发给各位，好不好？好，期中考完了，大家出点代价。你说我之前都没有读，没关系嘛，你这样晚上读一读，这个要读10本的哦，电子版不算，而且要划线哦，可以吗？好，要准备能够享受主的话，所以那也没有问题。如果呢，在这学期之前你读完了24篇一个学程，我们就可以颁发给弟兄姊妹这个纪念的奖状，可以吗？我帮所有弟兄姊妹都能够得奖。那我们预计6月2号就是我们这个成全聚会最后一天，我们就要颁发读完马可福音生命读经的奖品，就是路加福音生命读经。那你说，如果我没有读完怎么办呢？如果没有读完的话呢，你们暑假读吧，暑假把它读完，好不好？那如果你暑假真的读完的话呢，我也会给你路加福音生命读经，但是你要付一半的钱，合理吧？我觉得这合理吧？我觉得这合理。那我帮你出一半，如果你这读完，我帮你出一半没有问题，可以吗？那我盼望呢，这个下学期大家人呢都能够有生命读经可以读。第二件事情，第三件事情呢，就是要来的期中特会，我盼望弟兄姊妹能够抓住机会，因为呢，这次我们台中、台南、高雄弟兄姊妹一起聚集，我估计大概有500人以上。那弟兄姊妹，这500人的这个聚会呢，对很多新人跟福音朋友是一个很大的加强。他会觉得哇，原来这么多年轻的弟兄姊妹都是爱主的基督徒，这对他的信仰，对他的这个对基督徒的印象会有很大的加强。所以我盼望弟兄姊妹真的能够邀约小羊来，而且我们第一天的行程其实是非常的也是蛮有趣的，去看看奇美博物馆，去看看石鼓文化园区，其实都是有很多相调的机会，所以并不是一个严肃的期中特会，是一个非常这个人性顾惜的特会。那早上呢，我们的也是盼望诗歌能够唱得很喜乐，然后我们有各地的弟兄姊妹做见证，那弟兄姊妹就可以看到原来很多弟兄姊妹基督徒都是这样追求主的，那这样对我们所照顾的小羊其实会有很大的加强，所以盼望弟兄姊妹能够尽量的邀约，这样可以吗？好，那第三件事情呢？对，关于期中特会呢，另外我们就是盼望我们把玛利亚读一读。你看这个玛利亚，就刚刚跟我讲，她原本是一个背叛的人，但是这个背叛的人竟然有份于主的出生，有份于主的受死，也有份于主的复活。其实里面非常感人，我自己读一读，我就觉得真是我们这班人竟然能够与主有这么亲密的关系。弟兄姊妹，我们也能够一同来享受玛利亚给我们的榜样。那第4件事情呢，就是关于新生。来，我问一下，这里你高中的教会生活是在台北的，请举手。台北，请举手。来，就举手。台北市。
好，请放下。新北市的请举手。好，再来桃园市的请举手。好，来再来新竹市的请举手。好，台中市的请举手。哇，好，来，中彰投的请举手。OK， 好，来，那个云嘉地区的请举手。云嘉，好，请放下来。再来台南的请举手。好，基宜花青少年的时候，来基宜花东的时候，基宜花东请举手。基宜花东，哇，这个好嘞路亚都有。好，弟兄姊妹，请你们做一件事，好不好？请你们做一件事，弟兄姊妹做一件事，请你们能不能联络你们以前的青少年服饰的同事，能够帮我们调查一下已经考上高雄的弟兄姊妹。其实很多人已经放榜了。那这些呢，就盼望弟兄姊妹，我们联络呢，我们能够在5、6月的时候呢，就跟他们有联络。弟兄姊妹，这件事情非常重要。这个，我想弟兄姊妹，我们都是从青少年过来，其实青少年最重要就是同伴，对吧？可是如果说我们没有在5、6月跟他们有一点的联络的话，那等到7月考完之后，基本上所有青少年都不知道会到哪里去，你不一定联络得到他们。然后呢，再加上如果他等到8月、9月才来到高雄的话，他的同伴不只是你，还有学校一大堆人。所以对不对？为什么我们很多时候在青少年、大学到高中的时候高中到大学容易流失？因为那个同伴的感觉失去了。所以我盼望弟兄姊妹，我们借着能够掌握他们的名单，我觉得我们需要在他们进到大学的时候，就跟他们建立同伴的关系。我觉得这件事情非常非常的重要。好，所以盼望这些弟兄姊妹们，是不是你们就能够就着你们以前所在的地方，帮我们问问看，已经考上了。像高一就有弟兄姊妹已经考上，那已经有弟兄姊妹们在陪他们祷告，甚至虽然他可能最后没有来，但是我相信这样陪他，他也会觉得有同伴在关心他。那我知道高师也有，已经开始照顾了，对不对？弟兄姊妹，其实这都需要我们开始照顾跟喂养。那甚至更好呢，就是盼望，其实青少年大概在5月考完之后，有很多人知道自己到了哪一个学校之后，其实他们都是非常有空的，甚至呢，我盼望各学区的弟兄姊妹都会考虑趁他们5、6月有空的时候，就邀他们来住弟兄姊妹之家，这一住他就成为你的同伴。弟兄姊妹，真的，他一住呢，他就成了你的同伴。所以盼望弟兄姊妹，我们各学区各校园都可以自己考虑办新生的欢迎会，但是不要等到7月后。最好呢，就是5月跟6月。其实上，他们6月12号毕业典礼之后，你要找到他们可能都不容易了。那弟兄姊妹，下次见面就是开学，不容易，不容易。我告诉弟兄姊妹，以后有个学校，我就不讲哪个学校，他们考上23个，只有1个愿意住弟兄姊妹之家。为什么？因为太晚联络。所以弟兄姊妹，你不要想说哇，这些青少年弟兄姊妹一来，他们都是弟兄姊妹，他们为了准备大学联考，其实有一阵子，其实心理压力都很大。考完了，这个一下子都不知道跑到哪里去。就是为了他们属灵幸福，盼望弟兄姊妹你们关心他们，好吗？对，这是第4件事情。好，所以弟兄姊妹一定要开始留意一下，帮忙我们问一下。如果你知道已经要考上的，就通知我们，我们就会做一些的安排，可以吗？我们上次已经跟这个大3、大4的弟兄姊妹交通过，其实他们都预备好，只要有新生来，他们都愿意呢照顾他们、陪伴他们，直到他们能够进到正常的教会生活里面。好，所以弟兄姊妹这件事情非常的重要。好，那另外呢，我跟弟兄姊妹们讲，就是从5月份开始那个Joshua弟兄们你们有福了。以后他来帮助大家 Seven Wonders 怎么讲得更好。从5月开始，5月份开始讲 Seven Wonders， 弟兄们要好好的预备哦。所以这个，我觉得这个主也把这个很多的弟兄姊妹的需要加给大家。好，我想就交通到这里。那我最后一件，明天要参加导研备讲的请举手。我明天有预备早餐。好，拉下，好，准备好，好，这样差不多。好，那欢迎弟兄姊妹，我们这次明天就是以西结束最后一天的导研备讲，下
下一次我们就要进入这个升天的基督在他升天执事与升天基督在他升天执事里的合作。那这一段是相当于在希伯来书非常高的一段信息。如果弟兄姊妹，我是建议，如果弟兄姊妹想要进入这个1年7次的说话，我帮弟兄姊妹礼拜6早上可以来参加法言背讲。那礼拜5晚上，上次也跟弟兄姊妹交通，就是各侍奉团可以用礼拜5的时间呢留下来，一起的相调，然后能够多有交通。我觉得这是非常宝贝的。我希望弟兄姊妹能够善用礼拜5的时间，跟弟兄姊妹都能够建造在一起。好，那我们今天就聚会就处在这边。好，开始。那我们等一下聚集结束之后，有3件事情要请弟兄姊妹们做。那我们等一下一上会后，请弟兄姊妹们什么都先不要做，先出去外面填写代祷墙，然后填完之后再进来收椅子。好，那填完之后就可以去用点心了。然后就是你要把椅子抬整一下。那个代祷墙就在那个蓝色的纸的背面，有好几张各学区白色的这个空格。那请我们都把我们的心上人都写上去。那毕业生第一件事也是去填代祷墙，填完之后我们到钢琴招聚有一些的交通。那我们的弟兄姊妹，那代祷墙你至少每个人写个3个嘛，好不好？你没有祷告，其实主就很难做事。要来的其中会不会不一定他们能够，其中福音节不一定他们能够在这时候得救，但是你没有写，其实主就很难做什么事情，对吗？弟兄姊妹，如果你有我想弟兄姊妹操练至少写3个，好不好？那我们的聚集就停在这里。